让我们比较容易理解，其实我们的身体、我们的五蕴，它的体性就是五种清净、五种光、五种智慧、五种功德。你离开这个身心，你修什么？你离开这个世界，你修什么？当下即是啊，不要逃避，不要畏难，就是怕太困难，然后赶快想离开，那个是错误的想法，那个是不圆满的想法，不可能成就无上正等正觉。你心里面只要有一点点恐惧，一点点无明，都不可能成就无上正等正觉。所以有那些要想办法把它转化拿掉，而不是躲开，哎，那个是不对的，那完全不对的态度，完全不对的知见。所以当然，哎，我这样讲，有些人会听起来很就气岔的人，跟他的信仰好像有，哎，明显的出入。但是，哎，真理就是真理，不是真理就是不是真理。不能自我安慰，啊，不能自我安慰。我肚子好饿，我在哭。你拿一个树叶，啊，说这是饼干，这是五宝村的胖，那骗小孩子可能还可以骗，只要有一点点自省能力的，那不可能被你骗。那一样学佛的人，只要对自己的自信有点认知的，不可能被骗。那反过来讲，你如果都不启发你的自信，那就一头栽进去，那用自我的意识，那一份依赖，那一份不安，想要去求得一个究竟安乐的法门，那个其实不会相应的。因为一个恐惧的人，你即使用金刚建起来的建筑物，然后把它保护在里面，说什么都 万毒不侵，他照样恐惧，他照样恐惧。一个无畏的人，没有恐惧的人，不执着我的人，即使那个枪林弹雨、狂风暴雨，他照样安然无恙，如如不动。所以真正的究竟还是你的心，你的心决定了你的世界。你要建立你的世界，必须先建立你的心啊！你要庄严你的世界，必须先庄严你的心啊！所以心如果不庄严，没有庄严的外境。包括啊，譬如说我们的佛像很庄严，但是你试着去带一个基督教徒进来，你说我们的佛像好庄严，你看他是什么表情，你可以很好玩的看他什么表情。所以我一切都是唯心所现，唯识所变。修行就是在改变你的心识，能够转识成智，转迷成悟，转不觉成觉，就是这样子而已。其他其实都是外表，其他都是方便。如果你的心不转，那什么也不能转。你若心转了，所有一切就跟着转。所以根本佛法，佛说一切法，为治一切心，就是要转你的心，转你的无明，改变你的愚痴，改变你的贪嗔痴的状态，就这样子而已。好。